给大家讲讲Zalo群发器的一个使用方式哈。首先，现在看到这个是我的那个远程，就是 VPS 的一个画面哈。OK， 那么我们现在这里的话呢，就是有不同的解码平台，我们选择卡隆的作为一个演示对象。首先的话呢，如果你要多个国家注册的话呢，那么的话这里的话你就可以选择，这个点击一下之后的话呢，点击你的键盘 Ctrl。那么像南非啊、马来啊、泰国啊，这些都是目前是有号的。那么到底哪里有号呢？的情况下，你们首先的话呢，就是要在这里有个卡隆解码平台，就是哪些国家有卡的，我们可以在这里看得到，像南非、马来、泰国、印尼都有卡。那我们就是这样来看的啊，看一下哪些国家有卡。然后的话呢，首先注册的时候的话呢，一定要先把头像先设置好。这是头像路径啊，头像路径的话呢，就是你要放到是整个文件夹的路径，然后的话选择，然后就是这样一个完整的路径。然后的话呢，注册的时候的话呢，这里的话呢就要选择这个 Lumi， 然后这里的话呢，这一边的话随便，然后这里的话就是选择对应的不同的国家的那个 IP，OK， 然后这个我们已经选好了，就不用再选了。然后这里的话就打这3个勾，这是注册的板块，我们是要这样来打勾。然后选择好之后，我们就是直接开始线程数这边设置。延时的话呢，这边的话呢，你们可以统一设置2000，就是2秒的意思。线程数什么意思呢？就是多少个账号，就是3个账号同时注册。然后的话呢，比如说我们改为3，改为4，那么的话，它等一下会注册4个账号同时会取4个账号，然后去注册。然后任务数量，比如说我们写6，再按开始，它就会取4个号码去注册。然后呢，这里有个关键词哈，这个关键词我待会给大家说说这个怎么用哈。我们先来打个字先，随便打个字先。解析短信失败，成功失败，我们把这些字打出来先。OK， 它任务快要完成了。然后呢，在这里的话，我再给大家再说明一下哈，你们不要说一天去一下跑个几千个号，然后再统一发送。我们建议的话就是说呢，你注册个几百个的样子，甚至100个，先注册完之后的话呢，再进行发送。不要一等到说几千个甚至更多的时候的话，你再去群发的时候的话，就会有个别号是不能用的了。因为的话，注册好的账号呢，它是有寿命的，具体多少寿命的话不等，1-2个小时到1天不等。那么现在我们注册了10个账号，大家可以看得到，这里的话呢，像这种请求短信失败的，那我们想进行批量化的删除，那怎么办呢？那刚刚因为我这个 VPS 是打不了字的。然后的话，我在这里放到这里来，选择表2，已经打个勾，然后解析短信失败，然后这边就是点击这个删除 ，OK 了，就可以批量了。那如果你注册有几百个号的话，这个你就以前的话就是你要一个一个这么点，这样点的话就有点慢。那我们现在的话就是，可以这样批量化来。那么你可以做一些关键词，比如说这个叫请求短信返回失败。那甚至的话，我们就可以直接这么做，我们直接，这样来，就失败2个字，我们直接按删除包含词，这样的话呢，就可以批量的这么删除，只保留剩余的。OK， 好，那么现在我们要去使用那个群发的部分，那么的话呢，这里的话就右键，然后导入，然后桌面找到我们的那个号码，比如说。我看一下哪些号码678吧，678或者我拿我刚刚的那一些号码，我拿这些号码吧，给大家做一些演示。然后我们先把这些先清空先，我们再导入刚刚的那个。这里一共的话呢是有17000多个号码 ，OK。我个人是建议的话，你们筛选的时候，筛选完之后的话呢，导入这个目标号码的时候的话，最好是10000这么整数的话呢，去导入会比较好。
那么设置方式，我们现在要进行一个群发的时候的话呢，首先这个路径，那路径的话呢，这个是我给大家先看一下这格式怎么设置哈。格式的话呢，这个比如说这上面的话代表是一个内容，然后的话呢，你要有多个内容的时候的话，就要打3个井号，然后再放你第2个内容。你有多个内容的时候的话，你就要放就要用这个3个井号隔开，然后再放到下一行。一定要记住的话，就是说呢，你要去大批量发送的时候的话，你的内容一定要越多越好，你要准备个10几20个甚至更多，让它不断的去切换不同内容去发送。如果你同一个内容发送太多的话呢，对方是收不到的。一定要用这3个井号隔开。隔开之后的话呢，我们这里的话呢，再选择这个发送文字路径，就选择对应的那个就是那个文本。群发的时候的话呢，就是要这里选择空的，这里的话呢选择 S15 代理。这一个链接的话呢，首先的话呢，就是这个只是我们那个测试的一个账户的一个 API， 这个是 S15 的部分。把你们的那个对应的那个 API 链接放到这里来，选择新的 S15。放到这里来就可以了，然后的话选择第2个，这里的话记得要保存空的哈，这勾去掉，点击头像发送文字。这个线程数是什么意思呢？我可以10个账号，比如说你这有50个，就是最高线程数的话不能超过50哈。群发的时候的话，这个任务数量是无所谓的，你填多大都行，填越大越好。对，就是群发的时候的话呢，这个任务数量只要大于这一些发送列表的一个总数以上就可以了。那我们现在就按开始。一开始的话它会比较慢一点，因为它要去重新先去连接一下这个 S15 的一个代理 IP。连接成功之后的话呢，就会再进入一个发送一个阶段。这个过程你们开10线程觉得慢的时候的话，你可以开20、30、40，反正不要超过50以上。你们不要看它前面的。要看它后面的。它一旦头像设置成功之后的话，它就进入一个快速的发送。那么你们的线程数开越多越好，但不要超过50哈。上一个版本的时候的话，我们那个注册群发速度非常快，但是快的话呢，太快的话，越到后面的话就不正常。它官网的话呢，就是扎楼官网的话，它会有个限制，这一些号全部都死亡了之后，然后再去重新注册一批新的账号。然后你要注册新的账号的时候的话，要把这个头像发送文字给去掉，然后的话重新再打上，就是这样的一个操作过程。然后如果不懂的地方的话呢，再来问我。